贴出的对话记录，试图影射我要刷他的卡，问他余额有多少。但实际上我人在国外，打不开 App， 我请他帮我看我的信用卡余额还剩多少，完整的对话记录我也都呈现给大家看。如果真的要说是谁是工具人，过去你个人商业合作案仅有个位数，而我个人商业合作案约有140个左右。以工作量和合作案来比，究竟谁是谁的工具人？你敢对大家说清楚吗？